海豹，节日布景也随处可见。香港渔民团体组织了25艘大型渔船，挂上国旗和区旗和祝福语，在维多利亚港巡游。250辆插上国旗的红色出租车也举行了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的巡游活动。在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音乐晚会上，《红旗颂》《保卫黄河》等曲目点燃了香港观众的赤子之心。此外，幻彩咏香江灯光音乐汇演、无人机表演等多种活动在维多利亚港附近上演。